见倾心，对他印象大抵如此，意气风发，却蕴含着那犹如从时光走来洗尽铅华的厚重。文武庙、城堡群、明清建筑、欧洲园林，这里既有墨香楼的黑瓦白墙、硬壁、走廊，也同样拥有哥特式的展馆、钟楼、胜利女神像。传统庄重与现代灵动相互融合，东方韵味与西方典雅交相辉映，诗情画意中充满着不羁自由的狂放，林立绚烂中也散发着深邃睿智的光芒。东方月小，晨光熹微，捧卷于清风之中，感悟世间的诗意，执笔于树荫之下，描绘心中的梦想。水流潺潺，如漫长的时光，饱含着风韵。先贤的优秀作品历经千年流芳百世，才使得今人能够一睹他们的风华，吸纳其精华并收为己用，既是艺术创作的源泉，也是人生宝贵的财富。这里是书的海洋，知识的殿堂，在书籍之中品悟先哲的智慧，在行间字里领略百家的风采。校园持续焕发着学生们的朝气与活力，湖光与人影交错，形成一道道亮丽的风景线，让节奏带动身体的热度，多彩的社团活动丰富的不仅是校园生活，还有心灵境界。书卷墨香阵阵，送别微风习习，这是一场别具一格的毕业典礼。毕业学子们在这里结束自己大学四年的生活，即将离开校园，心怀憧憬的同时，依旧有着难舍的情怀。传统但不守旧，新潮且有内涵，在新旧交替中感受源远流长，在中西合璧里体验文化交融。这里是桃花源般梦想的远方，河北美术学院。